我们的三明治里面有葱、生菜、番茄、奶酪和火鸡。把番茄、葱和生菜放在盘子上面，用刀把番茄切成块，也把葱和生菜切成块。我们切完菜以后，就可以挑面包。我们有很多面包种类，我们有全麦的、小的、白的、中的和烤的。今天我们要用全麦的面包。把东西都放在一起。我们要把菜和肉放在白面包里。如果我们还要多一点味道，我们也可以加黄油。我们做三明治时候，别忘记你不应该把太多东西放在三明治里。如果我们放太多东西在里面，三明治就会太难吃了。我们也不要放太少东西，因为太少没有味道。好，我把三明治的东西放在一起了。我们做完我们的三明治以后，我们得把三明治放在帕尼尼烘烤机里面，用你的手按下帕尼尼烘烤机。帕尼尼烘烤机烤我们的三明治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做几个事儿。如果三明治不好吃，我们可以把番茄酱、蛋黄酱和芥末倒在几个小碗里。我们还能把水和冰倒在瓶子里。我们的三明治好了。Oh wait, that's actually a good shot. Go. Yeah, how do you feel? How's it? 非常棒。可以的。